今天视频的结尾会有我在回行政正名回应之前的最后一次视频会议，希望各位看官老爷可以看完这个视频，感谢大家的支持。大家好，我是你们的金融雷。前几天，美国《时代周刊》网站刊登了一篇《中国如何通过从菜单撤掉肉来改变世界》，怎么又有人叫中国人不吃肉了呢？文章的大概意思我给大家翻译一下。开头先说了，中国直到改革开放才对肉类产生热爱，而现在消耗掉了世界上28%的肉。这个中国人肉啊，看到这里我就开始警惕了。大家都知道啊，把中国人和肉联系到一起，很少就会有好事情。但是我又一想，好歹是个杂志刊发的文章，总得要点脸，所以我就耐着性子继续往下看。然后就是对中国一顿咔咔猛夸，猛戴高帽，说中国比世界其他国家更有能力技术革新，引领行业。夸了没两段，他们真实的意思就藏不住了，又开始说吃肉会影响环境，让全球变暖。那怎么办呢？让中国人不吃肉，去吃素和植物人造肉。原来是人造肉的软文，还引证了一句话：我们必须大幅的减少肉食，这只是时间的问题。但这句话的原话其实完全相反，这句话的原话是让乡亲们饱餐一顿肉，并且经常吃上肉。两相对比来看啊，好熟悉的手法，对吧？接下来更好笑的就来了，他们用文化说事儿。他说中国人祖上吃素的多，所以适合吃素；美国人吃了几辈子的肉了，所以吃素不太行。这个就太好笑了。一个就200多年，并且都是黑历史，带着种族灭绝和反人类的一个民族，跑出来和一个唯一坚持到现在的文明古国说历史和文化。真这么算，我们祖上吃过的肉的总量还比他们吃过的菜都多。偶尔还能来一顿雅利安人的外卖，难道不应该是我们习惯吃肉，而他们去吃素吗？文章的末尾，他表示越来越难证明吃肉只是一个个人选择了，就像公众场所吸烟一样，吃肉对环境产生的影响危害了每个人的未来。所以呢，按照他们的逻辑，中国人就要去吃人造肉，且不提人造肉的好处或者坏处，这个太长了。你们想要看的话，扣个1，我改天讲一下。美国为什么这么热衷于向我们推荐人造肉？这篇文章就差拿大喇叭喊口号，说中国人吃肉蛋奶会影响环保了。这种带着满满的恶意的内容，我们到底要看多少遍？跟之前那个经济学人的猪的帝国一样，不提人均，不提碳中和，反正就是中国人吃肉会影响环境。要我说，就这个文案水平还假惺惺的写什么文章？干脆就说让中国人不吃饭、不呼吸、不放屁，直接辟谷修仙算了。反正每次都有什么环境问题，西方人都喜欢把锅往中国人身上甩。Let's say China。但事实真是如此吗？这个世界只有我们在吃肉蛋奶吗？假的，美国人吃的更多。要知道，人类活动所产生的温室气体能吸收地面反射太阳的辐射，并且重新发射辐射，从而使地球表面变得更暖。而这些温室气体中，二氧化碳、甲烷、氯氟碳化合物是作用最强的3种气体。其中甲烷因为其俘获热量的效率很高，是二氧化碳的20到30倍，所以被重点关注。世界上主要的甲烷排放源全部都是由生物的活动产生的，反刍动物的甲烷总产量占全球生物排放总量的95%，而在全部反刍动物中，牛又占了绝大部分。一头年产8000到1万升的奶牛，每天会产生500到700升的甲烷，相当于一辆大4轮驱动车每天行驶约56公里。换句话说，牛成了温室气体最大的排放者。套用西方那个没有买卖就没有杀害的逻辑，既然牛已经成为了全球变暖的元凶，那么到底是谁在消耗牛制品呢？又是哪个国家该为全球变暖负责呢？在1960年代，中国人平均每年食用不超过5公斤的肉。随着改革开放，我们逐渐富了起来，肉的人均消费量才开始激增。1980年代末，人均消费量达到了20公斤。而2019年，根据国家统计局和中国海关的数据，中国的人均肉类占有量是54.63公斤，但牛肉的人均占有量仅仅只有4.76公斤。即使是猪肉，中国人均占有量也才是30.39公斤，位列第4，低于韩国、越南和智利。反观美国呢，人口占世界人口比例不到5%，却用掉了全世界1/3的纸张、1/4的石油、23%的煤炭，人均排放量是全世界平均水平的3倍。2019年，美国人均牛肉消费量为26公斤，人均猪肉消费量为24公斤。仅在超级碗期间，美国人就消费了12.5亿只鸡翅。美国不仅吃得多，浪费的也多。南亚和东南亚每年人均食物浪费约220斤，而在北美，每年每人都会浪费掉590斤的食物。每年在全美生产的农产品中，有6000万吨农产品会遭到丢弃。而这样庞大的工业化养殖业其实是建立在气候恶化的代价上的。当全球变暖之后，全球降水量也会重新分配，冰川和冻土消融，海平面上升，覆灭掉太平洋中心那些海拔低洼的岛国。而他们除了逃离故土，并没有更好的解决方法。
所以你会看到，经济全球化的时代，巴西的蝴蝶扇一下翅膀，未必会引起德克萨斯的龙卷风，但美国人的肉蛋奶消费却实实在在地影响着图瓦卢的存亡。那他们在乎吗？他们不在乎，而我们却一直在做实事。1999年，四川、陕西、甘肃3省就率先开展了退耕还林的试点，由此揭开了我国退耕还林的序幕。到现在为止，中国森林覆盖率达到了 23.04%， 森林蓄积量超过了175亿立方米，草原中和植被盖度达到了 56%。在过去的20年里，地球新增了大概一个亚马逊雨林这么大的绿化面，而仅中国就贡献了1/4。除了疯狂种树以外，我们还密切关注着巴西雨林的存亡，因为科学家发现，世界上的谷物有 40%到50%流向了牲畜， 75% 的豆类被作为饲料。作为拥有世界上最大的大豆出口市场的国家，巴西能否实现绿色生产大豆，关乎着全世界的生态气候。2017年，中粮就建立了中巴可持续大豆贸易平台，建立了绿色供应链，采购以可持续方式生产的大豆。不仅自己成立贸易平台，还参与了由世界自然基金会牵头成立的负责任的大豆圆桌会议，去平衡巴西的环境保护和经济发展的问题。其实平心而论， WWF 的初衷是好的吗？应该是好的，但一味地提倡环境保护，不考虑发展中国家生存现状，这本身就是一种傲慢。就像普京回应瑞典环保女孩的那句话一样，别的没有发展起来的国家也想过上瑞典那样的好日子，可以吗？发达国家踩着发展早的红利，把发展必须用的碳排放早就排放干净了，转头又去要求其他发展中国家不许吃肉。而真正的发展中国家不仅自己做出承诺要努力在2060年前实现碳中和，还真正的落地去帮助其他国家的发展和生态保护。去苛求别人的时候，不如回头看看你们自己在做什么吧。该做的我们都做了，我们已经做的你们还没有做到，你有什么资格在这讲这些道理给我？视频的最后，感谢各位网友和大 B 最近在留言、评论、转发上的支持。当然偶尔也能碰到几个骂我的，因为后台内容太多，可能来不及回复，但你们的评论和私信我都会努力去认真看。其实我做视频纯粹出于本性，就是当下一个情绪想表达出来，没有什么其他的原因，结果也是意料之外。还是感谢各位观众老爷们的支持，希望大家看完视频以后多摄入动物蛋白，有助于强健体魄，更好的投入到自己的工作和生活当中去。谢谢大家。事情发展到现在已经1周了，来来回回的拉锯，我也觉得应该告一段落了。回形针依然只是选择性的选择了部分他会的，进行顾左右而言他的回应，而他那些不会的，他是看不到吗？自然不是。张美阳的质疑他看不到，但是关于听障人士的问题，他却第一时间找好背书，然后马上转发。这里顺带一提，大家是否觉得华夏出版社的回应如果放在视频里，就会让人觉得听着比较舒服？我们汉语的文化博大精深，同样的意思，不同的话语描述就会出现完全不同的效果，这也是回形针为什么可以阴阳怪气的基础。但是用着我们博大精深的汉语文化去传输我们中国人一些阴阳怪气的观点，我觉得是不太妥当的。这样的争论持续下去真的毫无意义。然后我再向那些被回形针引导觉得我怂了的网友回应一下我的态度，我们依然遵守我们曾经的承诺，只要回形针哪天觉得直播不那么嘈杂了，我们依然会欣然赴约和您来一场直播的对话。如果您觉得嘈杂，我们可以选择不看弹幕嘛。至于有人说为什么不录播然后一刀不剪的发出来，我也统一回应一下。录播的后续问题其实很多，录播完了以后由谁发？是回形针还是我，还是我们一起发？如果由他来发，各位看官老爷应该可以想到，在他删屏和拉黑后的弹幕和评论区是什么样的吧？如果是由我来发呢，是不是又会有人去抨击我们弹幕里都是水军？不管怎么样，都不如直播来的高效、公正，且不被人诟病。最后，就像我在直播间一直强调的那样，希望视频前的各位遇到任何事情能够保持自己独立思考的能力，在看到一些让你看完觉得感觉怪怪的视频之后，多想想视频背后可能藏着的含义，多听多比多看多想，得出你们自己的结论和观点。这期视频就到这里结束了，感谢大家最近的支持，再见。哎，你还没走了？现在是北京时间2021年2月3日凌晨1点30分。就在1个多小时前回形针在他最新发布的视频下面，针对肉蛋奶事件发了个评论，还引用了共青团中央发布的柴静采访丁仲礼院士的视频。这个视频其实在百大颁奖典礼的晚上团团就已经发布了，为什么过了那么多天，你发现下场的同行越来越多的时候才拿出来引用来回应呢？别说你没看到那个视频，下面有多少网友都艾特了您。本来觉得这场争论可以暂时告一个段落了，没想到半路还是被回形针的神操作给炸了出来。所以呢，各位客官老爷不好意思了，前面我说的话可能就做不到了。这场争论不能停止，
回形针真的比我想象的可怕很多。因为前面回应的录音是在2号的白天录的，所以大半夜的我赶紧再录下了这个补充说明。其实呢，犯错并不可怕，可怕的是一而再再而三的犯同样的错还不知悔改。道歉呢也并不丢人，丢人的是迫于压力和饭碗，最后口是心非假惺惺的道歉。只要他本质思想没有改变，这些错在以后就一定还会出现，并且会出现得更加隐晦。我在直播间不止一次的说过，真刀真枪的攻击其实并不可怕，可怕的是包在棉絮里的刀剑。它会潜移默化地影响着我们下一代，直到我们发现的时候却为时已晚。在回形针发现这几天点他的人越来越多以后，迫于压力，他跑出来回应了，准备要道歉了，托个我国科学家来做背书了。我也搞不懂了，我们国家这些安心做科研的科学家同志是造了什么孽，要被你拿出来当枪使？我相信任何一位我国的科学家在知道你们曾经做过了什么以后，都不会和你们进行这样一次所谓的合作。在这里，我恳请回形针团队放过那些科学家吧，不要为了你们的一己私利，让他们成为你们洗白的工具。肉蛋奶事件随着加入的同行越来越多，您怕了，要回应了，那么请问剩下的呢？也要像这次一样掀起一些波澜以后，然后再进行逐一的道歉吗？在您对您过去的所作所为以及您团队核心成员张美阳的言论进行正式回应之前，我会一直站在和您争论的道路上，坚定地走下去。这下是真的没有了，实在不好意思各位小伙伴，我们下期再见。